Hello，大家好。那我们今天来跟各位介绍 LED 吸顶灯这个 LED 的话，它这个灯板上面有很多这个 LED 的发光晶片它都已经做好了然后呢，它里面也有一个这个电路。它这个后面有两条线可以接我们110的一个电线那它这个上面有一个保护的这个外壳是整体一体的，所以这个也是可以防止水去弄到它那基本上这个就是一个成品你插电它就亮了那我们今天要来讲的，就是它比较特殊的地方，就是说它这个有四个磁铁到5个磁铁那我们家里如果原来那个圆形的那个天花板灯的话你拆下来把一些不要去掉那个铁板留着不要一并拆下来直接将这个吸在铁板上就可以了就类似这样子这边它就吸住了有没有看到它就吸住了你可以吸在你的铁的办公桌啦、冰箱啦，这个都是可以的包括你的这个一般的一些铁屋啦、什么铁皮上都 OK 的那我们来把这个电线把它接上去我这边有一条这个电线有插头的那你如果将这个电线连在那个天花板上的话，直接接在天花板上的话，就是个照明嘛，那我这次我买这一个东西呢，最主要就是我要把它拿来当做摄影用的补光灯，因为我觉得圆形的来当补光而且可以拿来拿去还蛮方便的，那我们。就来试验一下，我们把它贴上去了。我来插个电给各位看一下，还蛮亮的吧？非常亮。这个如果拿来照相补光绰绰有余。那像我们如果家里的那个走廊装着这个，也是很亮那表面又有一个塑胶外壳，感觉还蛮不错的，那今天来提供这个跟各位做个分享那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呢，可以上这个拍卖去找一下，谢谢各位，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